好，我们来说到中国疫情的情况。现在中国的封城方式呢，把人民都气炸了。但没有想到，现在他们还找了专家来说，中国封锁2年，每个人增寿命10天。Who care 啊？真哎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讲。李稻葵他是一个中国很有名的经济学家，他的算法是这样，就是说，如果以这个西方国家的死亡率来推估到中国，那中国会有多少人死亡？那这些人死亡呢？这我觉得算法是合理的。这些人死亡的话，比如说平均是65岁死亡，那他们正常以中国人均可以活到72岁或73岁，少活8年。那大家听不进去啊！那你先听我讲，那这么多人呢，算起来乘以8年，然后再除以13亿，每个人可以多活几天几天？我觉得算法是合理的，可他会有几件事情啊？第一件事情是啊，现在已经 Omicron 已经没那么严重了嘛？你懂为什么？就是说，你之前 Alpha，对我们台湾来说也是啊。之前武汉原始株 Alpha Delta 的时候，我们也是选择说我们强封锁，我们希望不要破门而入嘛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个时候疫苗没什么用啊。那就算打第一个，那时候还没有疫苗；第二个，就算打了疫苗，也很有可能会重症。可问题是，现在走到 Omicron 的时候，它这件事情已经不是问题了嘛？科学上，我打了疫苗，打了疫苗之后，有很大的几率我是有可能可以扛过，是轻症的。那你在这个时候还跟我算这个时候，对于很多人来说是个问号嘛？第二件事情，好，我就算多活5天，可你一封锁，我上海一搞60天，那我这样不是生不如死吗？就是我对我多活3天没错，可是我这60天被浪费掉了，那我这样我一加一减，我等于我少活50几天呢？那这样算谁的？第三件事情，很多人到现在状况已经不是，就是病死是饿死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他是很多北漂或南漂，北漂到北京，南漂到上海。那你北漂到北京那边，说我今天赚多少钱？我今天的食物，我今天的晚餐，我今天食物，然后我的住宿是要靠今天赚的钱来买单的。可现在很多人是我没有办法负担我的生活费，所以上海才会有那个奇景嘛，有一个女生住在电话亭里面30几天嘛。那这件事情就说好，我就算没有病死，我还会饿死嘛。所以李稻葵讲这句话，我觉得他确实是现在是中国的御用学者。可现在讲这种话，骗骗外行的，我刚刚随便算，你讲去年我可以接受，可今年 Omicron 已经不适用了啦。好，不过当然大家说最近李克强会不会太过有戏了呢？郭晨老师，好，这个我们看到啊，最近这个李克强哈，他是国务院总理嘛哈，是第二号人物，但是呢，以前啊，所有第一号人物哈都是习近平，什么习东大西大哪有他？都是习近平，横标一定是习近平啊。第二号人物哈，的这个发言的这个分量跟这个数量哈，跟第一号人物是不能相提并论。可是啊，在5月14号哈，突然出现了哈，李克强啊，在这个《人民日报》哈5000字讲话，横标全文。这个内容当然是官样文章了，好说了哈。但是呢，在这个时候哈，李克强突然强调廉政工作讲话哈，这个就让外界有很多的联想。因为第一个哈，李克强是在跟习近平呢，在经济上哈，大家认为路线不同，这个是半公开的秘密。特别是刚才正好讲那个清零。这个欧美外商其实都说，这个欧美日韩都是共存嘛，经济都有找到运作的方法啊。你中国强制清零，这个怎么办？没有办法出口，没有办法消费，这点呢，据说李克强私底下是接受外商的意见，不然的话上海港口这个汽车销售量零，货柜出口降了90%，经济怎么玩？到时候你又归到我这个国务院管经济的人的头上。然后呢，另外一方面呢，李克强最近对外掌握这个掌权的力道，他跟巴基斯坦的总理通电话，这看起来当然也没什么了哈。就这个行政职位上来讲哈，李克强是国务院总理，那巴基斯坦总理也是总理，那巴基斯坦最大是总统嘛，那就跟习近平对嘛。那李克强跟那总理，巴基斯坦总理对，感觉上好像没什么。可是哈，对中国来讲哈，外交工作是重中之重，从周恩来开始讲，大事无小事，所以哈，即使是跟外国总理哈，常常也是习近平亲自通电话，亲自接洽，甚至接见什么国会议员这些哈，因为代表习近平是国家领袖。现在呢，李克强哈接连在内政外交哈发表重要谈话，而且头版报道，所以代表是习大大身体真的出问题了。我认为至少习近平哈有一个试探的味道。上海
清零开始一点点曙光。他其实昨天已经宣布了，我们要开始解封，慢慢慢慢解封。问题是，就我去问上海的朋友说，没有啊，一样继续封。对，他是说社会面解除清零。什么叫社会面解除清零？有些小店可以开啦，商场可以开了。问题是，你开这些东西，你的人不能出来啊，那你开这个店干嘛？我觉得就是做形象工程，就是做说，其实我们上海的疫情已经逐渐缓和。问题是，这种防疫的动态清零的过程造成的民怨非常非常的惨烈的。另外看到就是北京，北京其实经过了12、13、14三天叫做静默管理，我觉得中国也是政府会发明各式各样的名词。什么叫静默管理？它就是讲死打死不讲封城这两个字，就讲你们这三天乖乖待在家里，不要出声，所以叫静默管理。这三天待在家里干嘛？要做快筛，要做筛检，然后总共三天筛检了2000万的这个北京的人口，筛检出40几个阳性，然后筛检完了之后，对不起，那有些区继续封，包括了什么？包括了海淀区的39所这个中国的大学通通封，包括了北京大学。刚刚画面上看到的是北大被封校，虽然说不进不出，理论上说你不能出校也不能进校，他用的名字叫做不进不出。那问题是你不进不出，有些住宿舍了怎么办？北大这次做就很夸张，他其实他这个发生的事情是在北大的叫做万柳宿舍区，他宿舍区其实有教职员区跟学生区，结果北大做了一件很夸张，他就做了一个柏林围墙出来。金属的柏林围墙，把学生区这边的宿舍全部隔起来，只隔学生啊，不让学生进出，外卖不能进来，学生不能啦。对，但是教职员可以在另外一边，同样在万柳宿舍哦，他隔两个，对吧？都等于东德跟西德的概念，教职员是可以进出的，学生不行。结果就看到这些画面，你看到这种非常非常的激烈的抗争，晚上半夜10点多、11点多，数百名的这种所谓的北大的学生哦，他这样围集起来，在这种抗议，结果把那个金属墙给推倒了，柏林围墙就这样推倒了。那推倒的时候，北大的副校长就只好赶过去，拿着那个大声公讲说啊，你们不要冲动啦，不要激动，我们没有要封你们的意思啊，等等，在安抚学生。可是，一边安抚的时候，一边又有人在拍照，又有人在这侧录哦，就如同刚刚那个上海讲那个瑞士卷把那个影片拍出来的人，据说已经被抓起来了。那现在大家也担心北大这些学生一个一个被抓被录测之后，会不会也被秋后算账？所以这一场动态清零，其实从上海延烧到北京，我们会看到是北京现在也人心惶惶。